选一个颜色，把我们的彩虹填满。因为我上张专辑1461就给我十个颜色，然后里面有不同的歌曲的意思。然后我先选粉色吧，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这个有很多爱心大使的称号，然后也参加了很多公益事业，跟我们高行鸟一样，所以我先选一个我当时为纯恶劣的儿童写了一首歌叫微笑练习曲，当时用的是粉色，所以就是把粉色先放到最重要的位置。好的，我去帮你拿。我们粉丝上在第一层是吧？小堂堂还是小堂堂天你来吧。这是一个公益活动，也可以，也可以就是按一下图案啊，也可以涂满，就是看我们的创意。难怎么给你？你联络一下。我们平常少给我画画，小白画画好没有？联络一下其他人。我想练习一下。我们小白也是非常关注我们的公益项目的。第一个颜色就是选择了粉红色。你们也可以关注我的淘宝直播，我自己也有淘宝账号。好，我们第一层已经画上了。腰又断了。好的。啊。深圳哪？深圳。对，我们还是下一个颜色吧。那就选我的幸运色。深圳贸易天地，贸易天地。对。不行，太。他在颜色，他在黄色吧？色，北这边，深圳华强北这边。谢谢大家，我们问你的颜色。贸易天地，来个实习卡，他可你们在吗？有人在深圳吗？可直接过来了，这边人很多。大家觉得下一个颜色要选什么？猜一猜，我们小白会选什么呢？可以亲自来到我们现场。对，他是在填。他手上已经拿着一个他的幸运色，紫色了啊。先到黄色，再画彩虹呢。有广东深圳的吗？直接来华强北这边。彩虹还是需要花点时间画一下的。大家可以点点赞啊，一边看一边点赞。没事。再选一个，我觉得今天大家比较。做了一件事情很像我1461里面的一首歌叫做敷衍，所以我就选了橙色。敷衍，因为我感受不到你们的热情。对啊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的粉丝，你们多点给他一些掌声，尖叫声好吗？是粉丝。好，我们橙色。橙色是代表敷衍的意思吗？因为我的歌里面有一首。敷衍代表的是橙色，因为我当时也用了颜色这个概念。沉默。我看到你们这个紫色还握在手里的，下一个是要上紫色还是最后压轴才上？最后吧。我们的这个幸运色。有啊，是吧？我也有，超级好听，超喜欢。再选一个。待会儿帮你们告诉他，小白，小白。一共有五层颜色啊，它第一个是粉色，为什么要选红色？红色吧，红色。好的，为什么要选红色呢？然后来了，一定要留在我的群。因为我想祝我们的报喜鸟越来越红。后面还有一些，而且我们报喜鸟一直传承的是中国民族的特色，所以我希望红色代表了中国红嘛，对不对？有非常好的意义啊，红遍世界啊。我们的王蒙文要红遍世界，好不好？好。你也是用流量看的，对。我也是用流量播的。我让小白感受到你的热情啊！不要只是敷衍。用我自己的自己的流量在帮你们转播。谢谢凉风有心的礼物啊！现在在画的这个彩虹呢，就是要送给我们的这个新进的孩子，小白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红遍全世界，他会爱你的，他会爱你的。好的，我们的红色上完了。好，最后就是你的幸运色紫色了。对，都是真爱粉。现在我们在现场是可以打造实验室，谁跟你然后呢，现场会有一些惊喜的活动。我们把感觉把这个彩虹填满，一定要留在我们直播间。整幅画都填填色，谢谢直播姐姐，不客气。对哦，红遍全世界。对呀，小白。红遍全世界，应该把紫色放在最下面。超喜欢它的，超喜欢你想象中的紫色是吗？对，加一层滤镜啊，我们眼前加一层滤镜，把它浅浅一点点。第一层是粉色，第二层是黄色，第三层是……好的，达成高潮了。那我们在我们的这个还有最后一层这个画板上面，现在是把我们
那个彩铅嘛，这有一个笔，它这边有个笔。哇，我们小白亲手的签名哦。谢谢小白，让我们合影一下。助力公益，支持艺术的每一个人，希望在场的朋友呢都能跟抱喜鸟和小白一起，用坚持和爱将这份温暖一直传递下去。